要不得，好，走，不，要不得，要不得，我自己混。猎豹说的儿才聪明，这就叫实话哈，纵向实话。什么叫执着？请耐心观看。先拉瓦，后爆缸，风扇叶子可以，好打可以，能不能上杆哈？这是有多执着？看得我非常解压。还在艰难地往前推进。快结束了哈，快结束了。哪个中油是瞎子？哦，那个日侧中油。刚刚猎豹儿斗雷上来了哈，侮辱了比格尔司令，先比格尔司令上来给他上一课，接受不了那种侮辱哈，接受不了。前面猎豹儿还得你奔哈，还得你奔，慢慢的走哈，看到没有？慢慢的转。然后比格尔司令哈，比格尔司令依然坚挺，纵向实话。绝不接受侮辱，就是干，西路干成甘露，可不可以松点油门儿？打才那么大的油门儿。那个日侧松油。接受不了侮辱哈，就没得那个松油今天。快就能慢慢开。油门松了，不弹。开始上了哈，开始进入烂路了。牧马人活活的，依靠大轮胎。大包文，很容易就上去了。现在我们跟起都上去了，走。我在开直播了，咋看？就这里开可以。这边开直播呀？长跑差一个板。平时没出来耍，今天第一盘。你看那个技术咋样练哈？你看这技术咋样练？哎，知道左右大方向哈。上来了，杀往前走，走，1、2、3、走，我撞，加油，走啊，加油，哎呦，走，好，抬头。好，往后倒，你这个冲下来，倒下来，现在来拉你。
对，下来了。好。现在我们采取的方法是用的绳子把长二车蹦起。哎呦，我的泥巴哟！这就是牧马人的实力哈，真他妈有实力！走，往前冲！我小孩后头驾驶员啥心情？啥子哦？不需要看了，你跟他走就是了，兄弟，思考一点啦。长二已经弃权了哈，人头也耍爆了，车主已经放弃了。那么我们就把它抛弃了哈，抛弃了。我们接着干，接着往上走，走。火牌拉倒，长二车我上来了哈，耶，那个速度有点强，能上去哦，耶，顶到起，顶到了，哎呀，顶到了，哎呀，顶到了。慢了，他还前后头倒快了，他前头踩不住哦 ，ABS 没奔哦。来啊，第二把哈，第二把，哇，第二把哈上去了。来，上去奔！哎，已经生气了。右偏。右偏。那火牌凶啊，真凶啊！兄弟们，这都是动力监测站哈，看火牌，直接拖起长二车，那么滑的路，直接呼的往上走，好陡嘛！好，来一次，这句话好笑。走！哎，我堵上，走。走，往上，这路上来。起个雾来嘛，那个搞不看了。来嘛，听到起雾。能说丫头的哦，要不得，龙哥要不得，好，走，哦，要不得，我自己混了，哎呦，车子换起了，摩托了，哇，你拖起来给撞康康了，拖起人家撞康康了。你给我看，你看，拖得来了。来，滚你他妈把我骗！一盘弄不出我，你还弄不出尴尬。你也说不过来哈。这样做，往后倒，你把绳子盖了。啊，然后我们把绳子弄断了的哈，上前！哎呀，那上来不到嘛，绳子弄到漂移过去了。下一位。黑米发动机哈，我们看看黑米发动机的表现了，老款黑米发动机，V8的。嘿，看到哈，有个弯下哈，这、，猛啊！坦克又来了！
坐他们车走噻，你们。坐他们车走噻。前面点你多。哦。我以为你踩到拖着了。来，